宝贝们，跟我一起探索未来吧。四、三、二。睡几个小时？昨天睡两点睡的，两点多睡的，看《延禧攻略》睡着了。那这么累还能看《延禧攻略》了？你不都爬不起来了吗？我睡觉前得先看点东西才能睡着。腰还疼吗？今天？不怎么疼。是不是录那个把那个腰间盘突出有点犯了？哎呦，腰间盘突出，然后加平足，最近总站着。就是从那天晚上录公益歌曲，然后转天拍杂志是户外也得站着。昨天站着，今天还站着是吧？嗯。回来之后你知道你还有工作这件事儿？真的。眼睛都红了，那你今儿别晚上别看电视剧了。不行啊，耳前要使啊。我得看一看。哎，你觉得你在《延禧攻略》里，你最像谁呀、啊？最像。皇上，你觉得呢？那造型大家都说特别像 idol。那我以前是什么呀？你别逗我了，知道吗？太过分了。就那意思，夸你特别帅。